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关天小成。玉鸟啊，这个一天唱的比一天声音大。现在是8月底，一般到11月份左右，都能用了。有的早的话，10月份就可以开始下蛋了。现在这个鸟呢，状态呢一天比一天好，声音唱的也是一天比一天大。咱们这一笼子里边啊，全是公鸟。都是挑出来的啊，都是已经开唱的公鸟。每一只鸟都开唱以后，咱们才挑出来。这个现在咱们是在这个鸟笼这个边上啊，相对差一些。当然咱们走了以后，叫声更多，所以说这个鸟啊，到时候啊都会高兴。包括咱们这个丝雀啊。丝雀也都该开唱的也都开唱，陆续的开始配对儿。丝雀是一般说这个时候也能继续繁殖啊，因为它这个季节它也没有停。几对儿啊？1对儿、2对儿、3对儿、4对儿、5对儿啊，5对丝雀，看看这个什么时候能开始繁殖吧？有1窝已经下蛋了，但是不太稳定，还有4窝，反正也是配上对儿了。什么时候下蛋就不好说了啊，因为这个丝雀不像玉鸟繁殖比较稳定，能有一个准确的预测吧。丝雀怎么说呢？不是特别好预测，相对玉鸟来说有一定难度。这对大金黄也是。还有一对大金黄，也是没有繁殖的迹象。看咱们这个小灰样，还有这条小灰样。现在主要是还是看玉鸟了。从现在开始，玉鸟，换完羽以后开始进入繁殖期，基本上10月到11月这样吧。能进入繁殖期，有的早的话就能提前繁殖。换羽早。玉鸟繁殖以后，基本上就是很好预测什么时候能下蛋，配上对以后多久能下蛋，这个东西规律还是比较准。相对来说，丝雀的话就不是那么准，不好预测。玉鸟基本上问题不太大。现在这辣椒红颜色有的有的这一只鸟换羽刚换一半，再有个半个月20天这样吧。有的你像这样的都换完了，全身这个羽毛已经换完了，基本上这个就等着繁殖了。在接下来的这个换羽完成的这一些鸟，咱们适当的加一些油料，增加一下体质。迎接这个繁殖期吧。玉鸟呢，这个繁殖相对来说还是怎么说呢？还是比较简单吧，个人感觉还是简单一些。基本上这个也比较稳定，而且这个繁殖率也是比较高，下的蛋基本上都是4个蛋以上。现在咱们这个看看这一些这个母鸟。这里边这个笼子里边的全是母鸟啊，母鸟这个颜色照公鸟稍微略差一些，而且体型啊看着不如这个公鸟精神。这上边跟下边这一比较就能看出来啊，咱们这里边基本上90%以上全是母鸟了，都是公鸟已经挑出来了。母鸟，比例也是差不太多吧，20多只对20多只，差不太多，比例差不太多。母鸟呢，体型相对来说小一些，颜色稍微差一些，这也是它的一个这个公母的一个小的区别。里边有这个不少辣椒红居多。现在咱们这个基本上喂的食都是保健沙呀、混合粮啊、墨鱼骨啊，这些都有。基本上也就这几样嘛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
喜欢的咱们点赞、转发、加评论，感谢大家支持，再见，朋友们。